在哪里卖宵夜？宵夜店的嘛。哦，这个是当手套是吧？赶紧武装起，怕把你的手给你扎了。我差点就用我的手去拿榴莲了。我看到的榴莲外面的刺，我脸上好像有点痒痒。有没有嘴痒？哇，然后你那150，不拿回去不？但是我跟你说，你们要还放个一天的时间，它是刚裂口，还没熟得很好。啊，这个还没熟得很好哦。那有没有熟得很好的咯？换一个嘛。挑一个嘛，好吧。啊，我重挑一个。刚刚我们选了一个榴莲没扎口，所以不能要。他说要扎了口才是熟的。我们要重选一个，我们没得经验啊。好，慢些哈。好，谢谢。我们终于选了一个扎了口的，但是买的好心痛哦，226啊。大家好，我是婷妹。今天花了226买了一个榴莲，一直觉得榴莲臭臭的，所以都没有尝试买来吃过。上次我们一起看视频，邓哥他突然就想吃榴莲了，他看视频里面别人吃榴莲吃特别好吃，他就嘴有点馋。今天我就满足他，解一下他的馋。只是本来我们想买个小的，结果小的没熟，最后还是买了个大的，买得我好心痛啊。走，亲们，我们回去看妈妈的反应看看。好嘛，走回家。来吃水果了，妈，你们碗洗都没有洗了，过来吃水果。你过来嘛，你忙完了啦，你过来嘛，给你吃个好吃的。我还没打开，爸爸他说，嗯，嗯。啊，看嘞，当当当，这是啥子？来，今天晚上好好不听话，我们让他跪榴莲。啊，你买的啥子水果？哇，那是榴莲，嗯，我闻到一个气味呀，有点臭鱼味呀。下次分打少了就跪的嘞，干成。跪榴莲叫你。好，放在这，我让爸爸来，让爸爸来，喊爸爸来看，你来看榴莲。明明我吃了，看看有吃没得？宝宝眼睛听到没？就是马上我们就把你吃掉。宝宝眼睛听到没？看有吃没得？对，只要钻个洞，这家最追人了。你没闻不到臭味吗？闻到有点臭啊。吃，但是吃起来嘛，可能里面我感觉到有点香样的。妈，他说感觉。每一次看见榴莲，闻的那个味道多香，想吃啊。那会儿终于可以吃了，买回来了。就是这个给。哦，原来它整个橡皮筋绷了，它是撑。这个是打开的。哎呦。买的时候这个就是打开的。哎，够。哇，那个肉还不错。它那个刺好锋利哦。这是第二次吃这个。要把那个取出来吗？你还买过榴莲吃的哦？嗯。我以为我还以为这是第一次吃，看来只有我一个人吃。吃了一次，那次吃了一次。反正那是大天那边买的。哇，就是吃这坨肉，你还敢去摸榴莲不？啊啊啊！问你，妈妈问你，还敢不敢摸？嗯，下次听话，我们跪榴莲好不好？跪这个口口好不好？你说爸爸不开心，今天滑雨雪那些，嗯，吃个，带不带甜味儿？爸爸都吃起粥去了，嗯，好吃吗？啥子味道嘛？甜咪咪的嘛？有点甜，臭臭的。那臭豆腐哦，可能是哦。妈，你吃一个。这么大桶，我带着都坏些，晓得吞不吞？你慢慢一口口的品尝哦，不是一口吃了哟。那还是瓜香，闻起。就像臭豆腐的味道一样，我咬口看。可以吃，磨的啥子？看来磨还是吃的来。我把那上面的肉给它刮干净，我们回去种去哈。嗯。
明年我们也可以在树上摘牛奶吃了。嗯，抱歉。我来吃一块儿，尝尝味道。我这个真的是第一次吃哦，以前我总觉得它臭，所以不敢尝试。今天晚上我来尝试一下。也沾我的光了。对，是沾了你的光。好吃，咽上去。嗯，你呢？之前的啊，我吃不来，真的有点吃不来这个味道。我也给宝宝呀。有那么痛苦吗？我肯定，我和宝宝一样，打战战，没得口福嘛，是吧？我和宝宝没得口福。你尝嘛，我这头十天的，你吃嘛。你和我这头哪有不一样嘛？你养我这种，明天你上吗？妈，你是不是想让我帮你吃苦？你是不是也不想吃哦？我是想吃。其实吃的嘴里还是蛮香的哈。嗯。他妈，他们吃不来，你看我把这头这么大头都吃完了。不是别个国外。对那个榴莲的喜爱，不是还讲了一个笑话吗？啥子笑话？就是别个外国的人喜欢榴莲，喜欢的啥程度？夏天的穿的裙子，宁愿把裙子那个旋起来去接榴莲，都不要那个榴莲掉在地上摔烂了。对，那就是对榴莲的喜爱，宁愿自己曝光。哈哈哈在外头吃的那不是这种的样的，不是吃这个吗？你是不是吃那个菠萝蜜哦？菠萝蜜，不是啊，它就像这种的，一压一压的哈，它全部是一压一压的，像超市的风筝。你吃的是菠萝蜜，不是榴莲，不是榴莲，味道都该不一样。我感觉这个榴莲还可以嘛，把嘴也把火了哈。哇，那么好吃啊！就跟那个臭豆腐一样，闻着臭，吃着香。200多块钱买这么烂，还不好收也追到。买个你们东西玩吃哟，买之后呢，我一个人吃，还把我胀的。尝试一下喽，这下晓得这个榴莲啥子味道了，得至少。其实这个口感跟着这个，还绵些，吃起来还绵些。妈吃得津津有味。我觉得虽然买那个榴莲你们都不怎么喜欢吃，但是我觉得还好，领了一个教训，是啊，下次不得再也不得摸榴莲了。这是我们最后剩的没吃得完的，我们给妈留一坨，因为我们家里哈，除开登哥和妈以外喜欢吃，我还好和爸爸吃榴莲就是这样子的，打战战是不喜欢吃的。